鲁南部库斯科省八号发生一起长途巴士坠河事故，截至目前已经造成至少23人死亡，另外33人受伤。八号凌晨2:30，一辆省际长途巴士在行驶途中突然冲出公路，坠下山下的马帕丘河。据当地警方说，当时巴士上共载有56人，车上的大多数乘客都是返回家乡库斯科参加4月10号秘鲁大选的人。事故原因正在调查中。秘鲁常发生车祸，路况车况较差，以及司机没有执照驾驶和酒后驾车等，是造成车祸频发的主要原因。